迎来到我的真华游 ，Let's go！ 你中。唔该，一份蛋挞、奶茶、沙丁牛丁、西多士。哇，呢个系我最爱嘅酥皮蛋挞。嗯，好好味。今日啲蛋挞好靓。OK， 呢个 OK， 哇！麻烦晒，耶！上汤浓汤。这里的海鲜可以现买现煮，很新鲜，而且很有风味哦。传统的排档都是香港不常见的一面哦。对面的海呢，就是尖沙咀，下了船之后就会看到这个很大的摩天轮。每一次睇都觉得好靓。这个夜景一切都值回票价了吧，这是香港最动人的一面。这个香港真华游好玩吧，很多都是香港人推荐游客的心水体验哦。想知道还有什么好玩好吃的地方，登入这个网址去看。你们的香港真华游又是怎样的呢？香港欢迎你。It keeps bringing me joy. Oh!